忘记那个那个 CMC order BKBB 啊，那个是让我的 BKB 三月五号开始。可能看到这里的五 D 电和小红机一次一次往左右跳跳，加完以后小雨延迟十五分钟，比例官方严重三十八，现在沙巴的基本沙巴。Oh, semang cipin dalam suasana normal baru ekoran penularan COVID-19 COVID-19 ia sekalipun tidak mengatakan semangat keluarga tentang penularan COVID-19 dan mengatakan semangat masyarakat 或者是那个换新的 MCO 啊，那 CMCO 啊，那个全国的啊，那全马的啊，然后呢，再介绍给你讲，如果你还没有看这个影片的话，就记得分享、按赞、订阅，还有关注我的 YouTube， 还有按这个 bell link， 然后呢，但是呢。现在给您讲，还上一个。Semalam juga merupakan hari pertama saya vlog di Indonesia, yaitu kosong selama beberapa hari. Ini kata ibu saya ajar saya sewi ya, jadi kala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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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dan pemikir berpusat di Australia daripada 98 buah negara. Malaysia berada di tangga ke-16 dengan skor 70.1%. Amerika di kedudukan ke-94 dengan 17.3%. Perancis di tangga 73. United Kingdom di tangga 66. Jepun di tangga 45 dan Dan keputusan akan dibuat selepas keputusan pilihan risiko itu diperoleh. KKM mengisahkan kes COVID-19 di seluruh negara ketika ini telah menunjukkan tren penurunan. Begitu juga dengan kadar kebolehjangkitan atau nilai R juga menurun daripada 1.2 kepada 0.8%. Selain daripada itu, 1.2 kepada 0.8 selain daripada itu, kes kluster dan sporadik serta kes dalam komuniti juga telah didapati menurun. Oleh itu, di atas cadangan serta penilaian risiko oleh KKM, sidang khas membuat keputusan seperti berikut. Yang pertama, kesemua empat negeri PKP iaitu Selangor, Wilayah Persekutuan Kuala Lumpur, Johor dan Pulau Pinang ditukarkan status mereka daripada PKP kepada PKPB. PKP bersyarat. Manakala Kedah, Kelantan, Negeri Sembilan, Johor Bahru, Pulau Pinang ayo kepada PKPB. Lawan nak ke sini MCO dah nak ke PKPB ya. Pahang, Terengganu, Sabah, wilayah Persekutuan Putra. Sebenarnya, saya kan dah cakap se, ada negeri sembilan, ada Pahang, ada Ipoh, ada se. 啊，改了那个 PKPP 的，哎，那个是，那个 RMCO 啊，所以那个 CMCO 呢，那个 CMCO 是那个，吉隆啊，吉隆坡啊。Sarawak iaitu dari 2 Mac 2021 sehingga 15 Mac 2021. Selain daripada itu, sidang khas juga bersetuju untuk membenarkan pergerakan rentas daerah di seluruh negeri kecuali negeri Sabah, manakala pergerakan rentas negeri masih
tidak digunakan. PKP dan PKPP ini Selangor, Johor Bahru, Pulau Pinang, CMCO 的 PKPB 啊，那个南澳的 PKPB 啊，而且这里很惨啊，这个是他说是MCO 的南澳、槟城、布隆槟城、卓巴路，还有布隆波啊，啊，忘记那个 CMCO 的呢，要改了的，这个全国的那个东西啊。Aman besar, wilayah yang aman besar. Satu daerah mereka pun sebenarnya Asyazza dibuka kepada PKPB mulai 5 bulan Mac. Asyazza yang huan naga CMCO se naga 3月 5 号的 3月 5 号讲过一次重复一次3月5号 PKPB 的全国的开始的斯朗沃啊槟城啊吉隆坡吉隆坡还有新山呢、啊。di Sabah akan diaktifkan semula dengan pematuhan SOP hari kelahiran. 讲那个那个讲那个曼谷的高明娜啊，人家的人家的婚礼的大日子啊，可以喝喜酒啊，然后呢。dan majlis perkahwinan dan perkahwinan pertunangan dan sebagainya.Yang dibenarkan kepada pasangan agama Islam juga diperluaskan kepada pasangan bukan Islam atau Islam kehadiran ke premis di kawasan PKPB adalah 50% daripada keluasan premis manakala di kawasan PKPB mengikut keluasan premis yang penting ada penjarakan sosial.Begitu juga dengan seminar mesyuarat dan persidangan bengkel, seminar, kursus, latihan, persidangan, ceramah, mesyuarat, bersemu tanya-tanya majlis sosial di kawasan PKPB dan PKPP masih dibenarkan, dia cakap itu boleh hodong dengan PKPB dan PKPP那就是你看这，那这个嘛，就看到嘛。那个是喝喜酒的婚礼啊，或者是哎租车结婚啊，也有这个东西啊。天呐！我很久没拍那个网络新闻了，八度空间了，连网络新闻呢，那个雪龙、冰龙、3057、3月5号开始。可能看到这里的五零零和小红警一次一次忙，所有跳闸加完以后，小雨延迟15分钟，北京官方也说可以挂现在沙巴的，除了沙巴那个，只是不可以挂抓，只是可以挂现在沙漠而已。总之。3月5号开始，是3月2号。王新文呢？下午召开例行记者会，强调政府防疫有成，目前全国康复病例已经达到90%以上，因此防疫特委会已决，目前处于新冠病学的沙巴和罗佛星期五实行。转了 CMCO 是在我们的南澳的中国帮助，还有槟城啊，还有多伦多啊。那个 RMCO 是马高有沙巴有帮，专家呀，那个。比较明白就知道了，比较懂，要华语的，马来文比较懂的。Majlis sambutan dibenarkan的那个报新闻呐，我讲可以啊。那个是
这婚礼的那个蛮恐怖的。卫生部分上载了1555人的 case 的，打了1000多人的。那里面下一个是哎，提交了那个3月11号罚款的10000的那个10000块的罚款啊，1000块钱改了的。你要看了什么？最高罚款的，没那个没有戴帽子啊，要小心的。我恐怖了，那个我翻了。他是忘你了，你看这路。大家好，好久不见，你好吗？我是人呢。你刚刚已经报告了的，你那个斯兰沃，还有布拉宾朗，还有中国巴鲁，还有哥伦布，哎，我后天是3月5号开始。转 CMCO， 因为呢，那是已经可以跨线了啊！你看这个 CMCO 是已经可以跨线了，但是又不可以跨州，那斯兰沃去那巴生啊，或者是人家肉嘛，或者是或者斯兰沃都可以啊，斯金站啊。然后呢，现在是已经讲完了，已经报告了，看到新闻啦、啊，已经讲完了。我说那个，我就跟小英姐姐听啊。那个 Stella 冲啊，那个 CMCO 的转斯兰沃的 CMCO 的故事啊，因为呢 MCO 呢已经结束了，从这3月5号开始，就是 MCO 已经解除 MCO 呢就转改的 CMCO， 就是这样子啊，那就是 CMCO 是 Negri Similan 的，又延长了 CMCO Negri Similan， 一个是那在格兰丹那个。个个大，我呢，这就是接下来是下一个是其他的全国可以跨线呢，这除了沙州啊、沙巴州啊，还有是不一样的线，现在还是不可以跨州啊，这是我讲给 Stella 冲脚姐姐听，所以就是你再介绍你看看，这个就是那个。加 CMC 那个转 CMCO 是，这叫，没事啊，我讲给小姨姐姐听啊，给她冲听啊，所以呢，我要指给你看，介绍给你看一下，这个就是那改 CMCO 的斯兰沃、槟城、金山，还有日吉隆坡啊，那个都加 CMBKBB CMCO， 算是有条件行动管制令的，那个，但是也可以跨线。但是也不可以跨州，一个是 RMCO 呢，其他的州呢是 Belize 的，又改了马六甲的 CMCO 已经换那个，已经转新了 RMCO 啊，那个，但是 RMCO 呢是也可以去旅行啊，其他的州是可以跨线，也可以去旅行，就是呢，其他州一个巴哈的 Camberton Highland， 然后呢。现在转 RMCO 那个 Camberton Highlands 的巴哈啊，那个 Rauma 啊，一个广东啊，一个是邓家柔，一个是 RMCO， 一个是然后是沙巴嘞，就达瓦一个国家金纳巴鲁，是 RMCO， 不过呢，其实呢。你说，要下一个是日日路过，今天是3月2号，还有后天是3月4号，就这样子最后一天啦、啊。所以3月5号开始就转了 CMCO 的一个是 Benin， 一个 Wilaya， 一个端哥伦布，一个斯兰沃，一个佐赫巴鲁，然后呢，现在呢，这一个还是 extend 的 CMCO 就是。一个一波啊，一个皮拉是第二晚，一个是，然后呢，也是要指给你看一下，这个就是转 CMCO 是那个 Negri Similan 啊，一个是斯兰沃啊，一个是格兰丹啊，一个格达、啊，一个是，然后呢，
是还有一个是 RNCO， 我是只给你看 RNCO 的东西，这个就是 RNCO 的沙巴，还有一个马拉加，还有一个巴罕，这一个是东加努，一个是少那个，一个是布特拉加亚，一个布特拉加亚是和斯拉莫一起的，一个是拉班，拉班呢是那个附近那个沙洲的那个地方啊，是然后呢是整个的，这个给你看啊，我下一个是，所以呢，转一个是，今天是，转一个是，不能这样讲嘞，这个是。前几天呢是又下一位数的，又下那个一个一千的中招的那个 case 啊，全国的又跌下的一字头的中一千个人中啊，然后呢这个今天呢少了一个1555个人，全国那个死亡哦，这一个是600多个人，所以呢比较少了，严重啊，670个人啊，所以呢，但是很多人 vaccine 呢已经是还没有去 vaccine 的话，就可以那个注册 vaccine 去打了针啊，过后哎就要小心啊，没有中招啊，没有人中啊，一定要打赢的那个要转 yellow zone 啊，或是 green zone 啊，也就是你现在来的，我讲一个。接下来 CMCO 呢，又延长呢是那个什么样的东西？保证声音的东西，这个就是接下来是第一个是那个什么啦 ，CMCO 呢 extend 呢，这个是那个什么啦，格兰丹，伊波佩拉，还有一个是格达，这个是，还有就是。接下来是第二个，是要转一个是，斯兰莫就可以转，先就是一个维拉亚布斯克端，斯兰莫，槟城，卓巴鲁，然后呢斯加斯，等于八个人。接下来是最后一个，是一个是 RMCO， 是一个是一个布特拉加亚、拉班、巴罕、登加努。沙巴、沙拉瓦，我要继续录啊。这一个是 CMCO， 我重复讲过一次，我忘记了，可以再录过。这一个是 CMCO， 那个 MCO 的解除 MCO 是可以转去 CMCO 啊，那个斯朗瓦、卓巴鲁啊、布特拉、哥伦布啊、那个布隆宾啊。接下来这一个是 CMCO， 转一个是。那个斯朗莫、维拉耶布斯克段、布劳皮囊、那个卓巴鲁，是下一个是第二个是 CMCO 的那个那个什么啦，又延长的 CMCO 呢，加起来是一个是那个什么啦，一个是格达、格兰丹、佩拉、那个萨拉瓦，这五个州加起来是九个州，然后呢下一个是。RMCO， 一个是在第十拉布安，那个关不巴罕、登加努、布特拉加亚、沙巴，那个马拉加，还有一个是，在那个五个布利斯，最后一个是布利斯的那个康加布利斯，总共是16个州，这个是5+49。九个 CMCO 的州，然后呢，下一个是加时的是一个拉布安，一个布特拉加亚，一个沙巴，还有马拉加，巴罕、腾加努，最后一个是布利斯。然后呢，我现在讲完了，那个已经讲完了的那个 states 的那个，这不可以跨州啊，不可以跨州啊。可以跨线，不过呢，如果可以跨线呢，其他的下一个是那个新的 Majlis di Bernaga 呢，是那个新的活动，可以活动啊，可以重新摸啊，所以就是下一个是也可以注册订婚啊，可以
黑奥德和 C 九的婚礼啊，然后呢生日会、庆生会啊、wedding party 啊、那个结婚周年日啊，全部都 SI 活动的，然后呢，那个剪头发的已经 SI 了，可以剪头发、美容的一个那个涂指甲的已经开完了，然后呢，现在是。全国呢，也就是全部可以营业了的。不过呢，现在呢，然后呢，现在这一辆汽车呢，是也可以坐不同的住家人呢，那个不同人住地址的人呢，也就也在其他人住啊，或者是不管是阿公阿妈亲戚朋友啊，这些家人呢、啊，坐 MPV 啊，或七个人坐一辆车，十天呢，五个人坐，这个比较紧，也可以去逛街。可以去任家龙啊，可以去拜神啊，你可以去看灯笼了，牛还有在，现在还没过完年啊，你们去增加龙嘛，从三月五号你可以去增加龙嘛，你去看牛、假牛，一个是东禅寺，然后就是在庙去射的洞啊，射的洞多个，那个天后宫也可以，你可以去看红灯啊，一个灯笼的，然后呢？现在你就补回过年啦、啊，那个灯笼还是红灯还有在，可以去拜神的话，也就从三月五号开始，第一天的 CMCO 转到 CMCO 三月五号至三月十八日是延长了到两个礼拜的。不好意思啊，刚才我的电话没有电了，充过电啊，录过一次，继续讲过，刚刚已经讲完了的那个 CMCO 的用南欧槟榔卓巴路还有 VIP 四个端换 CMCO 转去 CMCO 是加起来是从开始一三月五日到三月十八日 CMCO 那个是两个礼拜，然后呢有什么样子啊，现在已经你刚刚已经讲完了，那个其他的州 RMCO 啊是比较少 case，CMCO 是多一点人的，新增的，这 MCO 呢已经过完了，从三月五号已经结束 MCO， 所以呢，我们现在讲完了，OK， 拜拜。